崭新的大殿，墙壁上的彩绘和装饰让整个庙宇看起来气势辉煌。这里是淡水游车沙轮地区的信仰中心舒府王爷庙，在经过了8个月的重修之后，今天终于重现在世人面前。而看着从小拜到大的庙宇变得如此漂亮，许多信徒都表示很肯定。修理袂歹啊，赞啊，小水啊，我较早旧旧旧乌乌臭臭啊，即马来到间会看呀。有啊，足好呀、啊，嗯。啊，安尼看就知影，神威显赫啊，哈、哦，呀，嗯。墙上的壁画看起来充满古朴的风味，崭新的大殿更是让信众们很满意。庙方表示，舒府王爷庙在油车口已经有130多年的历史了，而距离上一次重修因为将近60年，期间经历多次地震台风，不但屋顶多处漏水，墙壁上也有许多裂缝，因此才会进行大幅度的重修工程。好，啊，咱的信徒，大家在委员会，大家通过。大家讲后尾这个庙，咱来甲翻修。啊，因为这个年久月深已经老啊，啊，咱较早无安地根，无砖啊，用砖创砖啊做个。啊，所以讲老啊，咱古不将咱来甲整修。啊，真多谢大家来甲这个王爷工作，大家斗相共，有钱出钱，有力的出力。而从崭新的大殿之中，无论是彩绘或浮雕，处处可以看见庙方的用心。而安坐这一天，也可以看见许多地方的信众们都齐聚在庙前，甚至还有人特地杀了猪公，可见舒府王爷庙在油沙地区居民心目中的地位。庙方也希望借由这次的重修，将来能够让香火更加鼎盛。记者陈博伟淡水采访报道。